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叶邦，我现在在印度尼西亚的日。今天呢，我在日最热闹一条大街啊，这个大街叫做马利波罗大街啊，也是当地最有名的一条街。然后这个街呢，晚上会有很多夜市。这个街是属于那种风情街啊，是各国建筑混合在一起的，在这里可以体验到印尼多元文化和历史的一个好地方。在我这个身后呢，就是马利波罗大街最有名的标志点啦。大家看一下啊，这是它的一个牌子，也是当地的打卡处。大家看一下这边的建筑啊，然后呢，它是荷兰建筑加西式建筑相结合的一个地方。然后这边也会有很多马车。给大家打卡这个啊，当地的龙虾大兵。据听说这条风情街是外国人最喜欢走的地方啊，特别是那些欧美白人啊。然后呢，这边有非常的异域风情啊。大家这边还有这个大树，这里面还有一条小吃街啊，全部都是卖当地食物的啊。看这个印尼街头的大马车啊，西式马车，几乎是每隔20米左右就会有一辆这个马车啊。然后这个马是那个鲜活真实的大马哦。然后这边一条街呢是他们的打卡街哦，我给大家看他们这个标志性的地点在哪里哈。当已经走到了啊。前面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有一个是雍央卡塔，是当地的标志性地点。雍央卡塔，在这里可以看到他们的当地火车啊。然后我带大家去看一下雍央卡塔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当地的火车，火车来了哦！大家看一下，火车去哪里？哎呦，怎么没看到火车？大家看一下，火车出来了哦，在这个地方。我们有3B 啊，看那个3B， 火车慢驶进来了。哇，来了！日俄火车，看这个火车啊，也是蛮长的啊，这个火车。这个呢，就是刚才走火车的人行道啊。然后火车从这边走过去，啊，这个地方可以连着马里奥波罗大街。这边的提款机几乎每个都有银联啊，都有银联标志啊，所以说来这边不用担心啊。大家看一下，这边到处是这个马车啊，这个大马，哇，这个步行街非常人性化哦。然后路的两边都有那个坐凳啊，然后非常的人性化，特别不错。这个呢就是马里奥波罗最大的一个商场，里面还有蜜雪冰城哦。